是的，心里的话想说呢，各位，其实呢，我们可以看到说，现在的整个政治的一个局势呢，已经就像刚才像我们的主讲的不是有讲到，它是一个动态的状态哦。那上一届的大选308是这样子的样子，那并不代表说我们的下一届大选也是如此。那我们选民想要的究竟是怎么样的呢？各位，接下来呢，我们要请的当然就是主讲的呢，来到了最后一个环节，总结。最后，那就要心平气和来讲一些这个心中的话。第一个，当然我是很喜欢，也很欢迎哦。假如是今天的这个国政的华籍政党还一直在问这个华人要什么，我是很喜欢的。你最好是每一天都在问，或是这个副统员每天在问到底华人要什么，你就一直去问啊。这个对整个国家发展。不好之外，那也继续的去沉醉哦，这个是第一个哦。当然第二点哦，我要说的就是时常啊，这个选举一完哦，在特别是308之后，那这个成绩只要是对这个明年好的话，那就会标签说这个是反讽啊，这个翻红啊，让伢国民搞的是翻红。啊，所以我也很喜欢他们一直在用这个理由啊，哎呀，是因为反共他们赢了，我是最喜欢你跟刚刚那句话，哎，为什么华人要什么啊？你继续的去沉醉，为什么？是这个，我其实假如坦诚的原谅这个国家要更进步的话，那你应该转换成为什么会有反共啊？不管是华人或是马来人，你去思考这个问题，会对这个国家的进步会带来更好，这个是我觉得是重要的。一个，那当然了，另外一个到底整个选举3月8号之后到今天下一届大选会是怎么样？我觉得对于一些普世的价值观，我认为大家都几乎有一个共同的认识，特别是华裔的，如果谈华裔的话，公平公正正义平等平权，那这个是大家都有一个共识的。我觉得这个华籍政党也有这个共识的。可是，在那个架构底下，那个不同老总的架构底下，把这一层的、这个华籍政党里面有的这个理念或是一个坚持磨掉了。所以我们是很希望站在共同捍卫正义平等平权。这个阵线上面，我们是欢迎把华民政一起来在这个战线啊，好不好？捍卫公平、公正、正义，这些是大家给一起来做的，所以我觉得这个课题上面，我们是有共同的这个目标。所以，既然在这个不同的这个架构底下不能的话，何不去思考另外一个方法？我们讲1+1=2，永远就是1+1=2的啦。你那个方法不改变的话，结果就是不改变。那为什么已经证明了方法行不通的情况底下，你不改变方法，那就只有我们讲的不好听，就是不太聪明了，不好讲那个太粗俗，不太聪明了。假如这条路已经行不通到吉隆坡，你就硬要走这条路，还是要到不了吉隆坡吧？所以我们是呼吁啊，假如是这样的情况底下，这些国政的华籍政党其实应该跟明年一起的走这个捍卫正义公正这条道路，这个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当然我对明年也有所提醒啊，虽然我们作为明年，我也有所提醒，一定要给我这个，我要讲到这个定力各位，今天我们在场那么多个人，我讲明年的这个提醒明年一定要有一个共同的这个目标前进，绝对不可以再掉入像这个国政的模式这样子以种族来区分。那为什么？我举一个简单的，一个叫做手表定律手表的定律。假如有两个人，假如今天只有一个人，我跟你讲，现在7:30，你就是认为7:30。可是旁边有另外一个人戴一个手表，他7:30零一秒的时候，你就会怀疑你的手表是错的。假如有三个人的话，大家都不知道那个时间是对不对的。相不相信？你问看你旁边的手表是7:00，然后你就会怀疑你的手表是错了所以今天我们也有所学习，作为一个联盟的政党的话，目标一定要非常清楚跟一致性，要不然会造成。
个民众也好，我们的支持者也好，我们的党员也好，我们盟党也好，那他会知道哦，就像手表的定律一样，一个手表可以讲得很准，可是两个手表，你就自己的手表，你会怀疑你的手表是错啊。所以在这个课题上面，我们取习啊，明年作为一个新的这个政党联盟啊，我们也一样的要有非常好的手表联系，这个是我们自己的取习。同时，我也坚信，只有全息会使人进步，所以这一点部分，我相信可以在这个总结的时候跟各位来谈，完了吗？早就知道了。子健兄，我想问一下，讲得够吗？OK， 我们再给他三十秒。一个人，一个就是因为过往在教管理课的时候，我是站站这个图医生讲的 Maslow 的定义，他讲人是对的，有需求的，应该衣食住行满足了之后，才能够自我实现。这个 theory 大家有谈的对，可是这个 theory 你要深入研究。有一点是意外的，假如这个爹地是成立的话，那就没有人去搞革命跟这个，没有人去搞抛头洒热血的工作，因为吃饱最重要，因为家庭要照顾的最重要，哪有人会去抛头洒热血？所以马斯洛方面有一点的这个补充，这一点部分是一定要补充的。这个环节呢，主讲人总结心中话，第二轮我们要请出的四加一分钟哈，涂医生来，掌声有请。谢谢主持人，因为子健的犯规，大家又多等了一分钟。没问题的，很奇怪的说，我们这个不能算了时间。子健说有些人不太聪明，我倒觉得子健有小聪明。你看今天他除了来拉选民的票，他也要拉主讲人退党去加入他们，这个有点过分了，其实子健。开玩笑。我们都嗅到了这个霸权的味道啊！什么叫做霸权呢？就是你们玩那个 Batman 嘛 ，Batman 小时候这个总的电视游戏一直在吃，总是想吃到完，不行的，你吃到完，你的问题就来了，任何人吃到完，问题就来了。其实我们必须承认，我们承认以前啊，我们让某个政党集团吃到完的缘故，所以今天消化不良问题产生了。那么又想有一个替代的政党啊。又想吃到完，结果问题再来，问题来来去去，政党交替之后，问题没有解决，人民就这样坐过山车 roller coaster 高潮迭起，但是到最后还是回到原点。再举个例子，就做这个 merry go round 啊，旋转木马，转来转去，转来转去，转来转去，听了很好听的音乐，到头来还是原地不动。所以我觉得还是最重要的，我要总结的。在上一次的大选过后，到这一届啊，我们滨州人民过了非常独特的一个政权的转换，当然那是一个非常和平顺利的政权的交替，这一点是在历史上我相信非常重要的啊。虽然对我党不利，但是对滨州人民绝对是有利的，因为我们看到了在马来西亚这个地方，你喜欢一种民主直到政权能够顺利交替，那么人民不再害怕政权的，这一点是我们的收获。那么我们要从这一边啊，再迈向前一步，因为我深信每一期的政权的交替、政权的转换，我们一定要达到一点点的利益，我们叫做 legacy， 一定要有在历史上的成就。我觉得啊，下一届的大选啊的那个成就，我们应该推动两线制。那么这个两线制要站在一个最基本的那个原点，就像我们的邱老师所讲的，要选人就要选人才，不管他是什么种族都一样是好。最少的是最后他讲山东文学了，对吧？哦，还山东文学，他是山东文学，对吧？山东文学，山东文学。那么今天，当然我们社会的进步，那么整个我们可以感觉到我们的这个文化。吸取这个资讯啊，我们感觉到这个叫做 pop culture， 就是人民一看到那个东西马上就相信。那么子健刚才提的那个很好啊，你看到一个手表几点就以为是几点。那么现在我们一定要深一层的思考，我们的人民啊，这个中间选民是不是已经开始变入了这个 pop culture， 看到手表七点半就是七点半，不深加思考，不深加分析。整个分析跟思考的过程其实是
非常重要的。到最后，也许你做的选择是选择明年，那无所谓。我要求各位聪明，在大选过后了之后，我们一定要聪明党派的这个区分，尤其是中间选民。当然，你像我这样有政党背景的，不能够聪明了。为什么需要聪明？只有聪明之后，我们才能够以一个比较中庸的角色去看待。因为决定是在大选的时候，决定不是每天在做。虽然子健一直在拉票啊，你们不需要投的。中立会宣布要解散的时候，要投才投，也是还没有开始。所以我觉得整个这个局势的发展，我们应该要注重一点点，推动好的人才进入中立会，使到边中立会成为最好的一位。这一点我们不需要害怕，这一点不代表就是归国政有用的。相同是一个趋势，我们也要。执政党就是明年推出最好的人才，让滨州人民选择，那么滨州人民将永远是赢家。谢谢。对吧？几分钟啊？还有30秒啊？要不要等出去？我其实就是安